不要出去，放我在我把朋友的鞋子里放定位芯片。这次必须喝好，看你往哪跑。开下窗户，这条路会有很多红绿灯路口，起起停停的会晕车。开窗了，放心，这次绝对不晕车。杨哥，咱快到了吗？我咋不晕车了呢？是你车技好还是我晕车好了呀？那必须的，咱一个红灯没等，人起起停停的，肯定不晕车啊。闯红灯啊？当然不是，听你说闯红灯完全不可能。这一次终于可以好好喝一顿了。罗妈这两天都在跟踪我吧，你初步掌握藏酒地的线索。就是这里。等等，以防有诈。恭喜你，我亲亲提点。有陷阱，走。这次必须喝好。